每突破一米，都离成功更进一步。叶聪，深海勇士号副总设计师，他和团队曾创造过载人深潜7062米的世界纪录，但挑战水下机械臂毫米级的高精度作业还是第一次，此前也没有国家进行过类似试验。快到底了，15米，距离深海4500米着陆成功，真正的挑战开始了。球形舱，深海勇士号的大脑，这些按钮按下的顺序、操作规程，叶聪早已了然于胸。机械臂正在将透明生物箱打开，为取样做准备。机械臂长2米，由6个关节和1个手爪组成，可以轻松抓起60公斤重的物体。深海4500米，潜水器承受的压力相当于每平方米被4600吨的重物压着。海底洋流、地质形态都会对机械臂的稳定操作造成影响。机械臂抓取目标出现了，这是深海生物海绵，杆部直径不到7毫米。抓取过程力道控制要绝对精确，这相当于在气球上切豆腐。海底洋流涌动，随时都有可能将这根细小的海绵吹走，机械臂需要迅速将它放入0.03立方米的生物箱中。这根黑色的摇杆控制着舱外机械臂的每一个动作，前状的机械爪在抓取过程中根据不同的目标调节不同的力道，抓取精度可以达到100%。轻松抓住一只海参，又抓住一只海星，又抓住了一只纤细的海百合。这次海试，叶聪他们总共采集到6种海底标本，收集到400多项珍贵数据。舱面人员注意观察瞭望。在那出来了。啊，潜器已经出来了。连续作业6个小时后，深海勇士号终于浮出水面。6个小时。创造了世界同一级别深海载人潜水器作业时间最长的纪录。创造一个新纪录，欢迎！泼水礼，迎接英雄归来的特有仪式。每盆水，队友们都混入酸甜苦辣4种味道。这一吼。是研发中的酸甜苦辣，这一吼是凯旋归来的自豪与骄傲。深海勇士号4500米成功海试，标志着中国深海技术装备由集成创新向自主创新的历史性转变。一个个世界领先水平的深水重器还在向更深的海底世界挺进。中国深海滑翔机海翼号完成深海观测，最大下潜深度6329米，刷新了水下滑翔机下潜深度的世界纪录。深海载人潜水器蛟龙号完成了第158次试验性应用下潜，标志着中国深海调查能力成为世界最先进的国家之一。深海11000米，马里亚纳海沟，彩虹鱼号无人潜水器成功到达海底。到2020年，中国将是国际上拥有最多大深度载人潜水器的国家。
更深、更广、更远。强大的深海探测能力将引领中国向海洋强国加快迈进。中国，世界第一大贸易国，全世界有近四分之一的贸易额在这里发生。每年，中国90%的对外贸易要通过海运完成。作为重要的战略支点和枢纽，港口扮演着异乎寻常的角色。全球货物吞吐量前十大港口，中国已经拥有七席。中国的一吨大港有34个，万吨级泊位2300多个，形成了环渤海、长三角、东南沿海、珠三角和西南沿海5个港口群。然而，并没有太多人知道，1.8万公里的中国海岸线，如此众多的大港中，真正的天然深水良港，数量非常稀少。疏通航道，峻深泊位，中国依靠的是一种独特的海上利器。上海横沙，中国自主建造的疏浚船天极号，正在进行航道清淤作业。天极号每天都要在这条深水航道上连续工作20个小时，来保障每年2000多艘10万吨级船舶自由进出航道。天极号工作的区域是长江黄金水道的咽喉，货运量位居全球内河第一。每年这里都会有4.8亿吨的泥沙淤积，形成长达60公里的拦门沙水域，是通海航道的一大障碍。300多米宽的航道上，10艘天极号这样的疏浚船正在同时进行清淤作业。看点压力啊，看点压力表。船体开始固定，作业时，40米的钢桩首先抬起，插入30米深的浆底，将船体牢牢固定。随后，直径2.8米的绞刀头飞速运转，将板结的泥沙切削绞碎成泥浆。绞刀头是天极号的铁齿钢牙，每转一圈，绞刀头产生的力可以将2厘米厚的钢板轻松击穿。每次作业前，刘超都要检查绞刀头，换下磨损严重的绞刀齿。54个绞刀齿采用特殊的耐磨钢材料，强度是普通钢的2倍。无论是绞刀头特种钢的研制，还是绞刀齿切削角度的设计，都体现着一个国家的整体科技水平和制造能力。这种大型疏浚装备，10年前中国还必须依赖进口，现在中国不仅能够自主设计制造，而且已经达到国际一流水平。通过与船体相连的排泥管，将泥沙水混合物输送到6公里外的横沙海岸。每天疏浚船清理出的泥沙可以填满100个标准足球场。排出的淤泥经过沉淀、地基处理等工序，将填筑成全新的陆地。横沙工程，这是中国滩涂整治史上最大的工程。这边是前两年沉降的，你看都是已经长的都是草，那边都有点树了，那边都有树了。刘超的脚下就是横沙岛，每个月他都会来这里观察土质的变化。过去10年，52平方公里的横沙岛不断扩大。2020年，
这里将形成一个105平方公里的新区，